赏脸单身宣言，李元汉被爆恋情。这也太实了，这种一边立单身纯情男人设，一边街边就发情的 idol， 退团退圈好吗？谢谢了。都车动了，这应该是真的了吧？如果车动还不算谈恋爱的话，那我可能一辈子都单身了。idol 谈恋爱不是罪，但撒谎骗粉丝很恶劣。偷鸡摸狗的，跟偷情一样，又要赚粉丝的钱，又不公开恋情，荧幕上又装单身贵族，这种十八线艺人吃相难看。李文翰这边要么道歉，要么承认，要么保持沉默，千万别否认，未来路还很长，公司想清楚啊。那些脑残粉偏偏骂女方的也是服了，叶子可是国内女团 B 组 IMI 的成员，当年非常火，上过妈妈，还拿过亚洲新人奖的，无知就别出来秀，正常恋爱都不行吗？中国男团有内李文翰早就和叶子传出了恋情，一直都没实锤，没想到日前两人被拍到亲密互动，画面中李文翰主动握叶子的脖子搂抱他，还顺势把他扑倒在车前的盖上，现实上演车东的戏码，这视频一出微博还能安静咩？其实在这段视频曝光之前，就有媒体爆料他们俩其实早已经同居了，但一直没有实际的证据，男方粉丝不买账，还让女方的微博骂对方蹭热度，没想到不到24小时的时间，粉丝就严重被打脸，恋情直接实锤了。两人去年曾经也传出一次恋情，但那时候呢，李文翰曾发出严正声明否认恋情，并指传闻都是恶意造谣，同时还表示李文翰还是单身，所以再有李文翰一子车动的新闻传出，才会引起网友们的反弹。还有网民在这时挖出李文翰七月受访时被问到公布关于自己剧假的料是什么的时候，他不假思索地说谈恋爱了。这是什么意思？就交由各位去判定喽。